花莲市公所举办一连两天的园客市集，就在浩客文化会馆。而现场除了有40多摊丰富市集，还结合了亲子农学讲座课程。每个月第三周的星期六日两天，会有不同的主题轮番呈现，让民众在逛市集购物的同时呢，也可以带着小朋友来体验亲子 DIY， 透过课程获得农学小知识。不管是亲子手作 DIY 还是认识小动物的课程，都吸引了很多家长带着小朋友来参加。这是由花莲市公所举办的园客市集系列活动，现场除了有40多摊丰富市集，还结合了亲子农学讲座课程，在每个月第三周星期六日两天，以不同主题邀请讲师轮番呈现。摊位之外，我们还有邀请到很多达人老师来帮我们带一些亲子手作的活动，譬如说有手作河豚，然后还有手作小蚂蚁，是用那个种子来做手作，然后另外还有教小朋友大小朋友怎么样喂养兔子的萌萌小兔兔秀，然后还有自然农法达人老师来教那个四步农法的部分。那我们接下来的话是每一个月的第三个周末星期六日两天，会在花莲市浩客文化会馆这边举办市集，然后包含这些手作活动，然后活动讯息也都会公告在太阳鱼创意市集的粉丝专页上面。因为花莲这边是一个族群融合的一个地区，那我们希望就是把园客是就是嘉年华的概念延续到每个月，都来让我们花莲地区的乡亲朋友能够清楚的了解。那为了让整个市集更活络，那太阳鱼市集这边因为他本身也是客家人，然后来跟我们这边谈合作，那我们也希望以一些亲子的一个可以亲子共学的一个方式来，希望整个市集能够活络起来的话，我们就是跟太阳鱼市集这边来做一个结合这样子。21号下午登场的农学讲座课程，邀请到自然农法达人翁豪山老师来现场分享，讲述四步农法，以不打药、不除草、不施肥、不翻土的方式来种植，希望让更多人了解农耕的奥妙。这项活动会从即日起到年底，课程包括了农田的简易耕种、认识昆虫、亲子 DIY 等，让民众可以在逛市集购物的同时，也可以透过课程获得农学小知识。据徐丽琴华联社报道。